街边偶遇配香烤红薯，赶忙和姐妹一人要了一个。小姐姐，你们这是烤红薯吗？对啊。多少钱一个？5块钱一个，小料随便加哦。那帮我做一个甜的吧。金黄的红薯划开直冒热气，多彩园子盖上，还要超多爆爆珠，无花果干放上点缀。我超爱甜口烤红薯，一口绵密糯叽叽，还有姐妹的炸裂口味，满满折耳根香菜，不知道香哭多少爱折耳根派。整完再去吃一桌豌豆颠拉满的火锅，翠绿豌豆颠捞一盘子，撒上辣椒面，又脆又韧，红汤豌豆颠才是永远的神。金黄的炸蛋一放，超吸汤汁，各种肉串全下锅，大块牛肉猴面拌一拌，肉肉紧实入味， QQ 淡淡的面条缩入，直接和姐妹闪现乐山，一个大吃特吃的动作，来上热气腾腾的翘脚牛肉，浅浅汆烫一下牛肉喷香，牛脊髓雪白一定不能错过，黑千层肚也来一盘，脊髓糯叽叽，一碗油辣辣的血旺，勺子朵朵烂盖在米饭上，一口血旺米饭油润咸香，牛肉和牛肚混合，裹上干辣椒一口超满足，脑花豆腐软软嫩嫩，乐山特色甜皮鸭甜卤味浓，最后一块脆脆牛肉饼，和姐妹来吃正宗的居民楼火锅啦，生活气十足，点上一桌子喜欢的菜菜，满满当当，一碟金黄酥脆小酥肉，开启美好一餐。由于毛肚嫩肉片非常下锅，一筷子肥牛肉质紧实，还有烫起泡泡的豆干和脑花一起吃，绵密的嘞，鱿鱼花 QQ 脆脆，再来个雪白胸烤油好好吃，肥肠糯叽叽，鸭梗口感脆生生，牛脊髓滑溜溜一缩入肚，最后圆滚滚的鱼丸咬开还爆汁，好好吃啊！终于和姐妹吃到这个渣渣牛肉了，满盘新鲜的牛肉馋的嘞，全部都是师傅现切现摆的，好新鲜！渣渣牛肉下锅，煮开香气扑鼻，一锅内容丰富，别忘了盖一卷饼，裹满红油，香味翻倍，和肚丝牛肉一起吃，口感绝了！吃渣渣牛肉不拌饭简直可惜，米饭和牛肉混合咸香油润，汤底再煮个泡面充分利用，煎到的面条一缩入肚吃不够，大片牛肉肉质细嫩，和馒头绝配，最后一口嫩滑滑的血旺又是碳水了，和姐妹吃到云南火烧肉米线了，全部配料都是猛火炙烤，新鲜辣椒串串好，烤出好看的虎皮，番茄辣椒全部进去累烂，米线的灵魂都在里面了，煮好的米线加满辣椒，各种调料一顿放，我当然要顶配版，火锅油卤不能错过，一碗米线内容丰富，搅拌均匀开吃，现烤五花肉太香了，米线软软入味，一缩丝滑 Q 弹的虎皮蛋，爆汁的番茄好好吃，一口甜香肠，和姐妹吃到臊子芙蓉蛋了，米饭加码超级香，勺子一拍就这么弹，简直不敢想入口有多丝滑，浓稠的臊子一淋香味翻倍，勺子搅拌均匀，满满童年味道，蟒大一块多旺多旺蛋蛋，臊子配上一口咸香四溢，当然还要加上农家小炒肉，肉质细嫩不要太下饭，热拌卤肥肠红油拉满，一口糯叽叽韧劲十足，特色水煮鱼热油一键上头，酸甜汁淋满的糖醋里脊，外酥里嫩齁，谁能拒绝和姐妹来一个手握开心杯啊，斑斓镀满盘 Q 弹，开心果酱淋满，一些些开心果冰沙打底，还要有糯叽叽的小丸子，绿色斑斓冻干满尊都好吃，冰沙版还有抹茶口味，9.9的快乐简直翻倍，配上加辣火锅绝了，毛肚的显眼包烫法简直满口爽脆，红烧猪蹄红烧肥肠红烧排骨，喜欢的菜菜全部下，排骨一根老掌，辣椒拉满越啃越香，咸香的蛋炒饭和血旺肥肠搭配，撒上灵魂海椒面，拌匀不要太香，米饭入味肥肠血旺增加口感，不要忘了来家豌豆颠荤素搭配，吃的